嗨，大家好，我是安迪。今集讲俄罗斯公布乌克兰实验室特别危险疾病病原体的文件后，俄再爆这个猛料。俄罗斯国防部近日披露，美国花费超过2亿美元在乌克兰开设了30多个生物实验室，部分从事是研发生化武器部件的工作。随着俄军在2月24日进入乌克兰，乌卫生部就对境内生物实验室紧急下发这个销毁特别危险疾病病原体的档案，而俄方得到了这些档案并将其公之于世。3月12日，俄罗斯卫生社进一步披露，有记录显示美国早在2005年就启动了资助乌克兰建立生物实验室的计划。报道讲，美国武装力量反扩散中心2010年6月17日的资料显示，时任美国参议员理查卢格 Richard Lugar 为乌克兰奥德萨临时中央参考实验室 ICRL 的启用而鼓掌。这份资料最初是仅保存于网路的档案和美国武装力量反扩散中心的简报中。文章称上述实验室是一个三级生物安全实验室，咁就意味着佢配备咗处理地球上最危险病原体嘅设备，例如碳疽和扣热。据称呢个实验室系专门为研究呢啲病原体而设计嘅。同年八月嘅报告存档版本显示，关于喺乌克兰建立咗临时中央参考实验室嘅计划，最早系可以追溯到2005年。当时卢格正在与乌克兰当局协调努力，研究防止禽流感病毒的传播。俄国防部的调查显示，巧合的就是禽流感是这个实验室正在研究的病原体之一。最终乌克兰根据鲁恩卢格法案和美国签署了一项协议，这个法案试图从前苏联国家移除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并同意在乌克兰境内建造一座现代实验室，用于处理和研究危险病原体。在当地时间3月11日，联合国安理会应俄罗斯要求召开紧急会议，围绕着美国在乌克兰进行军事生物计划的话题，美俄展开了激烈的交锋。俄罗斯常驻联合国代表列边贾表示，俄罗斯在特别军事行动中发现令人震惊的紧急事件，这样就是乌克兰方面正在清除军事使用生化武器的痕迹，而乌克兰领土上存在着的生物实验室网络相关研究是由美国资助。而美国常驻联合国代表格林菲尔德就辩称这样说，俄罗斯要求召开会议的唯一目的就是散布不实资讯。美方要再次指出，乌克兰是没有生化武器项目，亦都没有获得美国支持的类似实验室。与此同时，俄罗斯国家杜马主席沃洛金11号表示，俄方已经针对乌克兰境内的生物实验室活动发起了议会调查，而向国际社会公开所有搜集到更多的证据。俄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亦都表示，美国专家定期向乌方发出指示，指导后者进行生物计划研发。他指出，美国防部和这个白宫是有义务让国际社会了解其所实施的计划。我们不接受华盛顿三针其口。扎哈罗娃进一步指出，如果我们不能够阻止美国在乌克兰生物实验室的活动，其将脱离控制，只会受到极端主义势力的影响。在当地时间3月8日，美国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举行听证会的时候，美国副国务卿纽兰承认美国在乌克兰是有生物研究设施，称美国和乌克兰正在努力防止设施中的材料落入俄军的手中。而对于俄方的指控，美方一概不认。美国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3月10日表示，美国只是协助乌克兰展开生物安全领域的研究，美方亦都不掌握乌克兰寻求拥有生化武器或者核武器的证据。美国福克斯新闻频道电视主持人塔克卡尔森表示，副国务卿纽兰的话就证明了此前被美国批为谎言的俄罗斯方面的说法其实是真的，咁就让人感到震惊。
美國確實在烏克蘭設立了危險的實驗室，但是對於這些實驗室到底在做什麼，美國政府就沒有說真話。實驗室建設在烏克蘭，歐洲的最窮的國家，烏克蘭絕不是生物醫學研究的理想之地，為什麼在烏克蘭建造這些實驗室呢？我們不知道。以上的內容就是美國福克斯新聞頻道電視主持人塔克卡爾森所說的了。我這裡用一句話來形容美國，沒有最醜陋，只有更醜陋。今集講到這裡，多謝各位收看及支持，下一集再見。